所以当天在高雄巨蛋，有没有可能你们穿少一点啊？也许会。对呀、啊，自己已经练成这样了，不大概也许应该是了，或许难说，也不一定。其实我们真的很喜欢重机啦，真的哦，对对对对，重机是不是？重机，我都是听不懂。对不起，我没有跟上。重机是韩星啦，喜欢重机。刚刚听成重机，哦，重机是不是？对呀、啊，重机啊，我是不认识啦。啊，你是不认识，没有关系，回去 Google 一下宋慧乔。哦，我就认识。哎，你就认识了。所以这一次这个出场方式有可能更酷炫吗？有火车，有飞机。对啊，其实这次这个 Kinko 这个非常感谢他们，是可以这样的这个支持跟赞助。嗯，动力火车人缘很好，所以之前的一些场次啊，嘉宾云集，天后都来助阵了。这一次高雄巨蛋，哎，当然要不瞒着说，对啊，这次这个第一次在高雄，所以我们也请了一个重量级的嘉宾。来自港都的重量，对，所以大家应该很熟悉，所以我们这个只能透露到这样了，是是是，对不对？只能够这样点到为止啦，可能再继续点就不能再说更多。对，五月十二号见真章。却不能开始放手，有你在梦中却苦痛了我，等着伤心不如学会承受。健身的道具，健身道具，对对对对对，哑铃好不好？让你们秀一下你们这个激情啊、哦，肌肉的这个厉害的线条。哥哥们平常都有在练啊，哎呦哎呦，天哪！是你不要让秀心难看，你不要这样，手下留情，手下留情。两位的身材，我觉得也是非常令人感到哎呦，怎么样？我那天看到。秋心很凶哎、欸，我啊不不，志玲凶啊，志玲凶，你还好你还好。哇，我们凶是怎么样凶是？就是很哦凶哦，胸肌的凶。哇，你那个照片那个脸书上面亚西郎的，凶的啦，是吗？有凶吗？有放大是不是？是假的、啊？凶的假的啦，照片是不是？照片。我们来证明一下，来，我们来证明一下是真的还是假的。撩起来这样是不是？对，之前先。那个演唱会前总是要锻炼一下，对对对，增强一些肺活量。哦，然后呢，这个，所以有在练，稍微练一下。对，志玲有用力在练。要不然皮肤黑黑的，然后没有什么肌肉，这样很怪，好像在说我一样。好像在骂到别人了哈。他不用练，天生就这么壮。是吗？那志玲的这个胸肌大家有目共睹，身材真的很好，很壮。
邱星，你有没有？我身高啊，你看很高啊。所以当天在高雄聚餐，有没有可能你们穿少一点啊？也许会。对呀、啊，志玲已经练成这样了，不大概也许应该是了、啊，或许难说也不一定。一晃眼的爱情至少有人爱